海巡人员身穿防护衣，口罩、面罩全部戴上，拿着手电筒检查船舱。被搜查的这一艘渔船，靠着走私赚黑心钱，一走进船舱，海巡人员就听到许多叫声。此起彼落的猫叫声让海巡人员无法忽视，这才发现船舱里头通通都是猫咪。整艘船共有154只，包括了俄罗斯蓝猫、布偶猫、波斯猫、美国短毛猫，全是名贵品种，总市价至少1000万起跳。发现共计有62笼，猫笼的系带箱，每笼分装2至6只。这一艘渔船在澎湖外海接驳，20号在安平外海被查获，船长遭到侦办。依现行规定，只名贵猫咪得进行人道处理销毁。不少网友纷纷请命，猫咪很无辜，看了很难过。也有人气愤表示，该销毁的是走私的人。但对于人道处理销毁，民众看法两极。安排一些检查检疫，让想要养猫的人士来认养，保护我们大家国人的安全。我认为就销毁它，所以我们希望透过修法，是不是能够网开一面？那我们也愿意支付相关检疫期间他们的食宿费用。猫咪被人道销毁前，大批网友还曾到了高雄市长陈其迈脸书，希望能够帮忙救回这些无辜小生命。陈其迈也回复，持续表达争取机会中。虽然陈其迈曾向中央请命救猫，但最后因为检疫规定，154只猫咪最后人道销毁。未来在法规上能否有转圜空间，引发讨论。三新闻高雄综合报道。